哥，认识这个吗？啥东西？哦，肚包肉啊！我们常吃的这个肚包肉，来吃肚包肉。这个你看，哎，这肚包肉都是，里面都是瘦肉啊。哎，我就不嘎了，我直接吃了。嗯，哎，太爽了。这个不能吃吧？这个就搁这儿。嗯，哎呀，来个福袋。啊，这个漂亮阿姨。嗯，给你韭菜花。好。哎，这画还不一样，嗯，这两个味道也不一样啊，哥。味道是一样，就是有花豆，有毛豆，有光豆。哎，哥，你减肥，你别吃了，给我吃吧。啊，你吃吧，你吃吧，我吃吧。减肥了吗？现在不敢吃那么多，不过今天吃了不少了。